我的妈呀！我真怀疑这个老板昨天晚上喝大了，上错价格了。你们赶紧放下手机来抢这个艾瑞德大品牌的电动五金工具套装。这2天真的便宜的姥姥家了。咱们平常去外面五金店买这一套，怎么也得300多了。这个老板是刚学会做电商，新品新连接，为了迅速打开市场，冲一波销量排名，拿出来500单做福利。你现在点开链接看一下才什么价格，比你外面买便宜了一大半都不止了。就这样，老板为了让咱们买的放心，还安排了运费险，收到货你就试用一下，满意了留下来，不满意你直接退了就行了，没有任何的后顾之忧。它虽然价格便宜了，但是品质可一点都不马虎。你看艾瑞德可是大品牌，人家专做各种五金工具的，还是官方旗舰店发货，咱们可以放心去拍。一打开，你看里边各式各样的工具应有尽有，一把无级变速的锂电钻，再搭配上一个大容量的锂电池。续航持久，动力强劲，还带了一个充电器，各式各样的小螺丝配件盒。你看3米的卷尺，还有一个活动扳手，咱们敲敲打打就用这个羊角锤起个钉子，特别的方便。还有一个老虎钳、尖嘴钳，这里还有电工胶布，一把手工具，各式各样大大小小的套筒应有尽有，还有一把电笔、2把螺丝刀、美工刀，还有备用的美工刀片，各式各样的螺丝刀劈头，还有各种各样的木工用的各种钻头，大大小小型号的螺丝刀，还有6角扳手，这一套应有尽有。平时不管咱们居家必备、工地使用、老房翻新、新房装修、电工、木工、农具维修、汽车维修，有了这一套都足够用了。关键就今天这样的价格真的是太划算了，你们赶紧看下小黄车，如果还有库存的话，赶紧安排。哥哥们，你们要的好用不贵，2电1充的艾瑞德纯铜无刷大钢炮它来了！大功率纯铜无刷的电机，最大扭力可以达到150牛米的，自带的一个多档位的扭力大小和高低速调节，能满足多种行业使用需求。10毫米的一个加大金属自动棘轮夹头，劈头加持，稳固不脱落。同时侧方它带有一个挂钩，能腰挂，能随身携带，搭配上21伏大容量的一个高效率电池组，动力输出强劲又持久，而且它前端还带有一个高亮的一个照明灯，软胶包裹的一个防滑手柄，握感十足。不仅说你是拧卸螺丝还是在各种金属木材、水泥墙面钻孔打孔都能轻松自如。今天不仅有7天的一个试用，而且还有运费险呢，喜欢的赶紧点击下方小黄车吧。终于便宜了，这就是装修师傅都在推荐使用的手电钻。来自大品牌艾瑞德，搭配21伏大容量锂电池，续航持久不断电，同时拥有起拧、平钻、冲击3大功能模式，可以满足各种施工需求。采用大功率纯铜无刷电机，扭力高达150牛米，每分钟转数高达2800转，动力强劲。不仅带有多档位扭力调节，满足各种精细操作，而且设有高低双速一键切换功能。低档位慢速拧螺丝，高档位快速钻孔，背后升级加厚钢板，可以敲击，也能腰部悬挂。13毫米金属大夹头，适配各种大小钻头，而且同心度高。套装内包括2个大容量锂电池，还有原装充电器，外加一个工具箱，需要的师傅点击小黄车就能购买。这是艾瑞德多功能维修工具组合套装，足以应对日常的大小维修需求。里面不仅有各种手动维修工具，还有各种型号螺丝劈头、钻头等配件，以及这把多功能锂电钻。纯铜线电机，时标33牛米大扭力，足以满足日常所需。不管你是专业装修钻孔打孔，还是拆卸安装拧螺丝，这一把就完全够。万没想到，艾瑞德锂电工具大套盒也便宜了，大大小小53件套，都是平时家里常用的工具。不仅包含一把全铜无刷锂电钻，25档扭力自由调节，外加平钻功能，不仅可以高低双速自由切换，还能正反转、无级调速按钮，动力随叫随到。配合12伏动力锂电，日常维修轻松拿捏。还有2把钳子、1个榔头、1个活动扳手和1把3米卷尺。上方还有钢锯、9枚套筒、电胶带、测电笔、1字10字螺丝刀、美工刀和刀片，还有精细维修用到的内6角扳手和4把微型螺丝刀，以及常用的钻头组和劈头组。一整套组合，再也不用单独买这买那了。不管是日常家庭维修，还是专业水电工使用，都很合适。关键价格只要100多，您值得拥有。